你大概已经知道很多英语中很多的表达法，像 many, much, a lot of, lots of 等等。好东西当然是多多益善了。现在我们就来学习更多的表示很多大量的新词。A good many 用来修饰可数名词。A great amount of 和 a great deal of 修饰不可数名词，但它们都可表示大量、许多。其实这里的 great、good 都是起修饰作用，所以可以互换。我们也就可以说 a great many、a great deal of 等等。我们当然希望能有 a great amount of money 大量的金钱，但是要知道生活中还有 a good many precious things 很多宝贵的东西，比如健康、知识、爱。